嗨，大家好，我是布谷的摄影小哥阿夸，欢迎收看视频创作音频全秘技系列视频。今天给大家带来音频系列的第一期视频，我们给大家准备了丰富的内容，这里列举了本期重点，建议大家收藏关注哦。好的，马上开始我们的教学正片吧。面对镜头讲话时，你有时会提到一个视频、一个截图、一个关键词，这时候就需要一个强调音来引起观众的注意，像这样。各种短促的音效都可以用于强调。当然，画面的出现方式如果能与我们的音效有一定的联系，那就再好不过了。比如像这样。如果你在视频中会添加分标题，也可以用这样的音效。我们可以通过音效去强化想表达的情绪，比如类似于情绪音效，氛围音效呢会更持久一点。你可以用它渲染紧张的感觉，也可以用来表示悲伤。转场音效最常见的就是呜嘘、呜嘘、呜嘘。最后是各种难以归类但很常用的音效。比如装逼失败的时候可以加一个倒带。等一下，鞋带掉了。推荐好物的时候可以加一个。人被打的时候可以加点拳头的音效，还有各种。真香！哎呀，打开我们的 App， 选择音频音效。在这里，你可以找到海量的精心分类好的，还十分有梗的各种音效。快去 App 商城下载一个玩起来吧！我找了一些 UP 主们在他们的视频中音效的妙用，让我们一起来鉴赏一下。首先是生活时尚区的宝剑嫂，火辣辣的性格对应燃烧的音效，就是我们那妹子火辣辣的性格。画到转折处对应一个急转弯，一下就舔一舔自己。哦，不能舔，不能用蛐蛐叫的音效去自嘲，太辣了自己。转场音效和强调音效 Let's do it。首先我先给这些小的音效设计，不光强化了 UP 的幽默，也让视频更有节奏感。下一位 UP 主，生活搞笑区的徐大虾，他十分擅长运用氛围音效，倾诉内心想法时是这样的，自信，可以尽情所能的展现自己，而表达求生欲的时候又是这样的，是不是感觉有点嘲讽？不，我没有，好吧，我没有针对他们，好吧，对不起，我不管。下一位 UP 主，数码摄影区影视飓风，注意视频中出现的每个小弹窗。我介绍了视频的编码还有封装，那么色深和色度采样是很多朋友感到比较都有与其对应匹配的小音效，比特422、巴比特420，可能很多人都听说过，但是不一定。虽然这些音效有时非常的细节，不过精心的设计总会被观众察觉到的。好的，这就是音频全秘技第一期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喜欢的话，别忘了来个一键3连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